前做是想好一点没？他现在在处理公司，所以我们不是你们在处理？对，我们还没有进去看到他。还没有看到他？那等一下你会用什么方式针灸？因为我们现在不太清楚状况，所以可能还没办法评估说可以做什么样的针灸。其实我们是没有很清楚的，应该没有，他在处理公司。谁在处理公事啊？就是简单的说，没有，因为我们刚过去，然后他们就说，你现在在处理公事，然后可能就是还先暂时不需要我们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是太累了吗？